这里头有田产，房产、物资、店面。好，有一处庄子我最喜欢，就在咱们这近郊，500-600亩良田，庄头是崔妈妈的老头子。我瞧着人算实诚，到时候与你一起陪嫁了去。这庄子旁边还有一处小山林，不大，风水却好。2年前我一并把它买了下来，让崔老头找几个得力的，一并打理着，种些个果树。你发什么愣？你还记得祖母教你的庄务吗？记得。用人重信，时常查检。再世上的奴仆，也要有得力的人监管。天长日久，难免起别心，但也不可过分猜忌，寒了下人的心。祖母，贺家那边我要不要去说啊？有什么好说的？我们又没许给他家。贺家的事情你不用去管，我去说就行了。贺家除了贺老太太，其他的人一见都不要再见。哼，现在可是没人拦着他们做好人了，让他们痛痛快快的去接济亲戚吧。你又不是非他贺家不行，别叫众人都知道。我们盛家的女儿不愁嫁，有的是人惦着。是。不说那个了，来，我再说说你的嫁妆。够了，不用了，真的够了。弟弟还让大娘子按照吴姐姐的礼给我备了一份儿。顾廷烨打发人送来的那20多个箱子，也依祖母的吩咐添进我的嫁妆单子里了。这么多东西，尽够了。够什么够啊！你可知顾家那一大家子日子好过的？上至婆母、妯娌、小姑子，下到管家婆子、女使，哪一个是省事的？你进去以后，有你使银子的地方。我什么身份，外头人都知道，我也没什么好充脸子的，该怎么样就怎么样，细细计算着过就是了。倒是祖母您年纪大了，身边应该留着些银子才是啊。我留着傍身钱呢，不用你替我操心。还不因为你是高价，才要多备些嫁妆。祖母，那您想一想，大姐原先在袁府的光景，她是没钱吗？人家过得好吗？可见，银钱是买不来疼爱和看重的。你那是孩子话。顾家不是省油的灯，尤其他那个继母，孝亲大娘子，哼。傅廷烨将他顾家的来龙去脉都跟我说了一下。以前我只知道个大概，如今细细听来，简直是毛骨悚然。当时就想，现在反悔，是不是晚了？怕了，有点。想他处心积虑地把你娶到手，想必不会将你饿着。我不是怕他对我不好，我是怕他对我太好，无福消受。胡说，谁说你无福消受？虽说从小没了亲娘，可有祖母给你撑着。如今嫁了个顶天立地的好郎君，好日子才刚刚开头，不许说这些丧气话。我舍不得祖母，
明日你便要出阁了，要高高兴兴的出这个家门。祖母，我舍不得您。祖母也舍不得你。嗨，出了门又不是不回来了。等你在顾家站稳了脚跟，随时可以回来看我。哎，我什么大风大浪没见过？上马上马！满门祖宗请听，今朝我驾，未敢自专，48节，不断香烟。告知神明，万望垂怜。男婚女嫁，礼之自然。有吉有庆，夫妇双全。无灾无难，永保百年。如鱼似水。胜蜜堂天。我们要考校顾指使。哎，对。哎，考什么呀？行，来，我先来。二郎武功兵法皆了得，若有我军1万，敌军1万，于平原相遇，如何取胜？哎，郑家四姑爷，这些许人马就不用顾二哥亲自出帅了。哎，我等先做先锋。且问啊，这平地是南边还是北境啊？就是啊，是南边北境。人马是骑兵还是步兵啊？骑兵。这敌人是完颜家、耶律家还是西夏李家的呀？这平地外是平原还是山川？这川上它有水有树吗？有树呀！此等良辰吉日，早听闻顾指使文才了得，不如做崔庄诗一首，众人都觉得好了，才准进门接新娘子。哥，此等做文章的事，咱们宇宙可是不行，还得你亲自来。来，崔庄不能，难道是你们家六姑娘不肯出门啊？我崔庄做一首诗哈。金车玉上窃东风，排云见月醉酒空。好。金车玉上窃东风，排云见月醉酒空。姑娘，你别吃冷酒了呀。然后呢？独自仙姿休半途，冰辞露白皆为红。这二公子一念完，四姑爷就给他喝彩了。他怎么知道的？不过这几句叽里咕噜说的是什么意思啊？再说我们姑娘啊，都该上轿子了，还东怕西怕不肯出门，让我们姑娘吃几口冷酒壮壮胆子。这酒为空了，胆子也大了，脸也熏红了，连胭脂都省了呢。我瞧姑爷是把姑娘都看透了，您就别磨蹭了，快些起身吧，再磨蹭也留不住了。小桃，你还去门口守着，给新姑爷带路，别让咱们里头几个姑爷太为难他了。顾指使文才了得，你若弃武从门，定然会成。我们二郎啊，那是难得的帅子，
这边疆未复，气什么武啊？就是这日后都指使也得叫我一声大姐夫，那我也得出一题，为难为难。哎，玉姐，算了，你少毛军的人也是咱们的人呐。内有奸细，一尺不坚；外有强敌，诡诈教导。城墙失守，徒劳得呀！哎，二哥，其他几个姑爷好歹也忙过了，没功劳也苦劳，可你说他什么都没来。前几日，你家六姑爷送了我一幅高刻美男、武强、含蓄。那你还说几个姑爷他们做奸细一直不见？我都说了话了，就不能了？这跟我说不说他们有什么关系？小桃，你要记住了，为人处事一定要分清是非对错。咱们二哥真是啊。岳父大人，请吃小婿的新茶。往后要互敬互爱，如墨白首，严丝繁茂，严以率诱。小婿知道了。女儿知道了。岳母大人，请吃小婿的新茶。你以后要慈爱、谨慎，与夫郎有商有量，携手共度。女儿知道了。请岳母放心。行了，去吧，去吧。新娘子出门啦！没丫头，好好的，好好的，去吧。丫教，起轿。
姑娘，别把妆糊花了，擦擦吧。姑娘别怕，今日成婚了，3日后隋门归宁，白石门和老太太一块儿的。姑娘别是饿得肚子痛了才哭的吧？姑娘，我捧着果匣子，这有吃的。姑娘，你饿了就说，可别忍着啊。表哥，我们快回去吧。要是让祖母知道你到这里了，会不高兴的。祖母和盛家老太太几十年的交情，不会因为一桩没挑明婚事翻脸。她们老姐妹，该来还是会来的。何况只要你不说，她就不会知道。不说，我绝对不说。过几日我要去云贵采办药材，顺便拜访几位名医，盘桓一段日子。来回怕是也要2、3年。到时候你就跟着我母亲回白石潭老家吧。我不能跟你一起去吗？云贵山高水深，道路艰险，怕是又要风餐露宿，你怎么受得了呢？拜父母。哎，老高，我是第一次见拜堂成亲，给2个牌位和1个活人磕头。哎，这不相当于昭告天下，这孤儿哥哥的母亲另有他人了吗？哎，小秦他有自己原因。听说一开始啊，这位大娘子一直也是不肯，后来不知道二郎用了什么法子，硬逼着她点头。哎，我看着这小贤大娘子眉清目秀，挺和善的呀。闭嘴！你瞧着她和善，你站哪头的？啊，当然说。敬茶。嫂子，你就把那扇子放下了。二哥哥好福气。大长春节富盛，百年好合，嘉庆松长福散，花堂日暮是春风。大吉大利，永结同心。千秋万代，结发长生，大吉大利。好，大利。合卺交杯，有以为好。好。都干了。干了！官人，娘子，大吉大利！多谢。
多谢，回去领赏。好。好了啊！快！这边搞完了，赶快出去敬酒啊！今日啊，非把你灌醉不可！走吧，哥哥！来，看你不成！走吧，走！哎呀，姑娘，你可别乱动，只要是让顾家人看见，可是要招笑话的。哦。丹菊，我肚子好饿，快去给我弄点吃的吧。小桃已经去弄了，姑娘再等等，再等等。谢谢。好，哎，来，多谢，哎，恭喜啊！兄长，抱歉哈。兄长，这么快就要回屋了，我敬你一杯。我这身子不严谨，你是知道的。知道。哎，来，公子，这是二陈汤，生津止渴，可以代酒。兄长，好歹给我个面子，要不然这么多人在，会笑话你。天子赐婚，又从大内拨了这么多人来给你操办，此等风光荣耀，谁敢笑话？话虽然是这么说，但是我忘不了兄长从小对我的谆谆教导啊。若没有您和大娘子，哪有今天的顾廷琰？这杯酒，你还是喝了吧。多谢兄长。4书5书，哎，来，喝。谁呀？蓉姐。怎么了？你笑什么呀？是我现在很难看吗？你就是拉天落水的姐姐，我爹爹救你上来的。不是姐姐，是姑姑。对，你现在应该叫我母亲。我有母亲，你不是我母亲。那你就先叫我大娘子吧。蓉姐，这么晚了，你怎么还不睡觉？有人跟我说，爹爹娶了新娘子就不要我了，我要来看看新娘子长什么样。谁说的？秦祖母身边夏嬷嬷说的。她说，等你生了孩子，爹爹就再也不理睬我了。手里拿的什么呀？看看。所以，你就想来吓唬吓唬我，想在我脸上画胡子啊？画乌龟。那你现在还画吗？我喜欢你，
爹爹问过我，娶你回来做娘子好不好？我说好。你爹果然是处心积虑的算计我，连自家姑娘这一关都打通了。大娘子，我饿了。我这有这个，来，还有这个，这些都是你的。哎呀，老耿，你别走，我今儿非可怕了你不可。哎，回去让你大娘子好好揍你一顿。公子，耿将军早就走了，你就把人家帽子放下啊！咱们要入洞房啊。哎，这不是往这儿走吗？不，公子，那边是厨房，咱们入洞房。啊，是。哎呀，没想到这帮文官这么能喝，连老孔这种武将都喝不过他。不行，好险！公子小声些，这要是让新娘子听见了，会笑的。我是什么样的人，他早就知道。要说这装傻充愣啊，跟他都是半斤八两，天造地设的一双啊。公子，请。娘子，二郎有礼了。装什么装哎？你啥样我没见过。哎呦，此女只应天上有，人间哪得几回见？小点声，别吵着孩子。这蓉姐能吃能睡，吃饱了睡下去，天上就算打雷她也醒不了。饿了？你怎么不叫人送吃的给你？叫了，但是没吃几口，你家姑娘就来了，总要紧着孩子嘛。那吃完了可以再叫。这里是侯府呀，新娘子大半夜总要东西吃，会被人笑话的。你是我娘子，谁敢笑话你？不过，这侯府的东西也不怎么好吃啊。我的外袍在哪？哎，你回头啊，让人把蓉姐接走吧，让她回屋里窝在那好好睡。我叫谁呀？要叫你叫。你要出去啊？怎么，舍不得我走，不想让我出去？把你这冠摘下来，顶着脖子难不难受？
哎，你要的果子试试，刚出锅冒热气儿啊，记我账上啊。二公子，哦不，顾将军，您有些日子不来了，不多做做，吃几盅酒。不做了，我家娘子还等吃呢。啊？公子，您这新婚之夜，出来给娘子买吃，不怕传出去被人笑话呀？知道就知道呗，就是让天下人都知道，我家娘子想要什么都可以。就怕天下人觉得咱们六姑娘是个母老虎。母老虎？你有见过这么漂亮的母老虎吗？哎，我说你这小小年纪怎么这般假道去啊？人家六姑娘自己还不介意呢。嘿。啊？那传出去，那整个汴京不是都以为我是母老虎了吗？罐是不是太重？我刚跟石头说，你不在意这些虚名，一转脸你就下我脸面。我是不在乎，可也不必要刻意而为之啊。羊肉泡馍，螃蟹，鸭爪。赶紧尝尝。这是什么呀？你猜。嗯，赶紧吃。它是软酪。好吃吧？嗯。在自家相公面前，就别端着了。我是怕惯坏自己。你嫁给我，不是高攀，是委屈了你。我还有个儿子叫昌儿，还没找到，这事我跟你说过吧？嗯，我知道。提亲的时候，你家的老太太可是刨根问底的问我，我再三向她保证，以后绝对不让庶子越了嫡子，她这才点头。要幼无幼以及人之幼，总是不容易的，你别怪我祖母。我当然不会了。不过，我不想瞒你，昌儿是我的儿子，就算天涯海角，我要把他找回来。应该的。咱俩现在结为夫妇，必须以诚相待。我也知道，把蓉姐儿放在你身边，你一定不舒服，这也是人之常情。但如果你真有这样的感受，一定要告诉我。孩子本就是父母的骨血，不该被嫡庶之分所左右。若你真是为了遮掩过去的事儿，不认这两个孩子了，那才吓人呢。你我都有同样的遭遇，如今我做了人家的后母，我绝对不会让蓉儿重蹈我当初的覆辙。娘子，我替两位孩子谢谢你。日后，若他们对你不孝顺，我定狠狠地责罚他们。如果爹爹能像你一样做父亲，那就好了。我就知道娶你没娶错。时辰不早了，咱们还有大事没办。那我先换个衣服。换什么衣服？
这庶女就这么平平安安的嫁进来，明日见心腹，那场面应该很好看。怎么个好看了？谁家的心腹见婆母时，不要遭些罪，受些训斥。明日，大娘子尽可拿出婆母的款来。像我们这样的勋爵人家，心腹进门，自是要和善的。他也是小能户来的，别说两句把人给吓着了。算了。是奴婢多嘴了。上点劲儿。哎。这是什么？这是我外祖留给我的产业。你看，这一个庄子1年的收成就有1000多两，如果是盐行，那就更多了。只可惜，这些产业大都在外地，京城也有一些，只是不多。原本顾家也有我一份，可是被大娘子和我大哥哥霸占着，我也懒得跟他们争了，只剩下这些，我全都要托付给你了。啊？怎么了？这是我祖母给我的陪嫁，我本来觉得已经挺多的了，可跟你这一比，我一小门小户出身的，怕是管不了你这么大的家业。管不了也得管啊，谁生来就会这些的？你这么聪明，别说学不会啊。那我就先试试，如果不行，不行也得行，这些都是我搏命才拼来的，必须托付给你。搏命？你以为在战场上那才叫搏命，家里头不也是搏命吗？嗯。这个是我当年去扬州白家祭祖的时候立下的遗嘱。你是说，你那时候落水是白家人害你的？不错。若当时我不是换上小厮的衣服，只怕现在尸骨烂在哪儿都不知道。我夺过此节，回去便写下了这份遗嘱。这倒是个好办法。若你有了继任，那白家想要杀你个100回也没用。这什么都没写呀？可不是吧？当时我哪有什么可信之人可以托付家产啊？所以只能封上这张白纸。然后我把消息放出去，就说我已经有了继任，可以断了白家的念头。这比真的有继人要好，免得白家知道了要去害那继承人的性命。即便如此，白家也从未停止收买我身边的人，
他们一直想打听到底谁是继任。我回京以后，虽然府上换了不少的新人，可是难免也会混进白家的细作。这个府上，除了常嬷嬷、石头，还有你，我已经没有可托付的人了。你真是辛苦啊！这才是天意，让我们这2个苦命的人结成夫妻。只要我们夫妻2人同心同德，日后即便再有更大的风雨，我们也能共同度过。我顾廷烨对天发誓，我若此生有负明兰，日后叫我丢官罢爵，永世不得翻身。我不知道该起什么誓，才能对得起你这番重托。你不用起任何的誓。若日后你离我而去，也定是我对不住你，伤了你的心。先把这个东西收了。这有什么好收的？床这么大，难道还不够咱俩滚的？今天晚上最重要的事还没办，办不好不吉利。熏香无觅听候，纵饮朝霞半日晖，风雨捉不透。一人共长消瘦，待高鬓泪难流。经书诵罢莫回首，无语随歌头。昨夜一书风骤，浓水不消残酒。试问怎恋人却道海棠依旧。知否？知否？应是绿肥红瘦。昨夜一书风骤，浓水不消残酒。试问怎恋人却道海棠